走，不是傻逼，我是傻逼。好，这谁？你谁？超好笑，直接大爆叫，超大声，冲过来啊！现在没东西了。干，你谁？怪，有怪物的声音。好，是他。好。哎，走哪里？是他。是他吗？等一下，有一个是假的。这个吧？哪一个？我是傻逼，走开，走开。好，走。我在这里，你是傻逼，赶紧打光。白痴哦！是他，好烦哦！你们死掉听到我的声音吗？我好吵哦！干，我要出去！救命哦！为什么我不能出去？有一只怪，有一只怪被另外一个新怪抓走，然后那个新怪就一直不。我好看吗？你好丑！这是我的小风车。我好看吗？来，你不要动。那这样子假的会不会学我尖叫啊？会啊。假的会学我尖叫吗？会啊。吃鸡鸡。那不讲话又扁他。可以。不讲话我就大尖叫。吃鸡大咪不要吵。他会不会学大咪呀？看，我觉得会。就有声音。然后我就说大咪不要吵，我说那不是大咪。吃鸡鸡。哦，傻逼。他是傻逼。是谁？我是吃鸡鸡。哦。我是吃鸡鸡。干呀，不讲话。我不知道。鸡鸡。尖叫跑走。喂。对，有一个假，看。不是白痴。吃鸡鸡。你们两个傻逼！我没有东西哦。我没有东西，不是我。不讲话，我什么都没有拿。为什么他的脚？那你还吃我鞋子？吃我鞋子？有没有投影？我们完蛋了。那谁？他吗？哦，傻逼！哪有呀？是怪物。那谁？你屁股后面有个。你傻逼！你谁？说话！哦，这是假的。你是假的。你傻逼！我看到你们拿叉子干嘛啦？关心哦，有势力哦，超扣分，还追着我啊！我想说，那一定不是狙，然后但是我没有找到东西可以打他，我就干，怎么办？他有发现我们死了吗？好问题。他拿叉子干嘛？他是假人，他是伪人。那我怎么打他？我怎么打他？看贱人！他是发现我们死了，他有没有发现？好问题。是完了，我们的声音太好学了吧？就是尖叫。他在找我们在哪里？他到底是干嘛？他只是有这么好看，是不是？他到底在干嘛？他在叫我们说话啊！那我们就是啊，在抓小啊，他在空干他的叉子。刚发现，
啊，发现了，看有没有发现了，真的撑着出来？他没发现，白痴。这个没有吗？肉坨，他到底有没有发现？我们这么久没出来，一定是死的吧？他发现，他是被迫离开的。追着我，哪一只在他学，真的好看吗？一直在学橘子唱歌。啊，所以你们差不多是，他真的好看吗？他真的好看吗？啊，哦，他你为什么要猥亵那只叉子？老实说你为什，么要看叉子好啊？爽，那我们可以正常一点来玩这个游戏，让他学一下我们正常的样子。不然好像没有这种对啊，好要什么烂路，这可以按吗？是可以按吗？可以啊，哦，按着，你过去。好了吗？过去了吗？好了吗？不是很敢走。好了吗？知道啊，他很不信任你，好了吗？快点啦！不是，好了没啦？哎，好了，快点，好了好了，让我过，等他，你让我们过。等他看，啊，哦不行，按这啦，看着哦，你不要动哦，不要移动哦。橘子有要过来吗？有没有一种可能？这里有按着他过来了，上放开，他过来了。活啦，操鸡巴！不跟我们说，对，贱人。去这里。打成功，我操妈！应该给我，然后等下就拿那个大叫。拿这个，哦，我的小红车。小红车自己那个顶出来，是鸭子玩。哎，那个一下，你好丑哦！放开我！好，放开我！我的天，一模一样。几拍！你们在哪里？我找不到路了。哎，他好吵，我不要；他好过也不要。救救我！快，然后，那个傻逼，傻逼，那个傻逼！你怎么会有傻逼呀？我操！我他妈在捡东西，那个傻逼他妈在捡东西！好爽！妈的！被笑死！这谁？这车上是谁？你吗？好。这 bug，不要跑那么快啊！叛逆啊！